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2014年，独立站市场是由卖家主导，偏向理性需求，而2019年，市场则变成买家主导，偏向感性需求，对卖家产品、运营的合规化要求越来越严苛。做品牌则是与消费者建立感性关系的过程。安徽反谷科技有限公司 CEO 胡鹏程说道，在中国有不少独立站大卖成功将品牌走出过门，远销海外，例如环球易购、 Shine、 Anchor 等等。这些成功将品牌打响海外的卖家都有哪些特点？如何提高海外消费者对中国品牌的信任度，帮助卖家更顺利将品牌出海？胡鹏程：其实这种品牌的卖家有几种，第一种比如像环球易购或者棒谷，他们以前可能是平台卖家，后面为了吸取更多的流量转做独立站。他们的优势就是做的时间长，拥有多平台账号，走的是铺货模式，可能有几十万个 SKU 的产品数量。第二种，最近这两年比较火的像专注于做女装的 Shine， 专注于做女装，发展速度非常快。他们的优势在于供应链做得非常精细，据我所知，他们的供应链能够快速的用更少的成本把女装做出来，比如别人可能需要100件的样本才能做出一件女装，而他们5件左右就能把版开发出来，迅速占领一些小众化的市场，给他们的业务增长带来很大的改变。当他们的业务提升之后，又走向另一个高度，比如做时装秀，就成功的通过线上转型变成品牌卖家。第三种 Anchor 最早重点是做内容的，然而现在他们的科技创新比较典型。胡鹏程：出现这种原因主要还是受独立站这一波卖家的影响，因为独立站这一波卖家有很多为了快速获取订单过度夸张广告的效果。举个简单的例子，假设我现在卖的写着大疆的无人机，但是买家却收到一个遥控飞机，实际产品和广告中所描述的产品有巨大的差异，从而导致国外的买家对看到的广告产品持有怀疑的态度，信任感很低，导致品牌建立困难。胡鹏程：这跟一家企业的战略思想有关系，从长远的发展来看，品牌的方向和行业的发展趋势相契合，但卖家想要建立品牌，首先得有好的产品，之后将其更快的送到买家手里，给他们带来好的体验，只有这样才能逐渐的赢回用户的信任。比如卖家在设计一款产品之后，需要有专业的资质更好的厂家生产，比如我们之前帮洛可可做了几款产品，有一款智能宠物用品叫宠物追踪器，这个产品的设计师是一个喜欢宠物的人，他在养宠物过程中发现了这样一个需求，用了1年6个月的时间把这个产品设计出来，找到富士康代工生产。因为像富士康这种一流的代工厂，他们生产的产品品质和良品率非常好，既有品质和好的设计，又能解决用户的痛点，比如它能够定位到宠物的位置，防止偷窃和丢失，还有一些智能宠物用品还能自动给宠物做清洁护理，甚至精确投食。胡鹏程：其实现在出海市场主力还是欧洲和美国，因为这些地方的消费能力、硬件设施、购物习惯能够给卖家带来更低的转化成本。相对来说，欧美虽然竞争比较激烈，但是市场足够大，特别是亚马逊最近几年在欧美市场的占比已经把用户的购物习惯养成了，所以欧美还是主力市场。东南亚虽然是新兴市场，但是东南亚很多硬件设施包括支付存在很多问题，可能有些环节是脱节的，比如没有信用卡就没法收款。胡鹏程：我举个简单例子，亚马逊对卖家的要求可能比较高，比如要有精准的供应链支撑，其次还要有比较好的产品才能产生一定销量，再者引流成本，亚马逊平台是自带流量的，但是独立站需要花钱来引流，因为独立站的销量很大来源于广告的投入，即便现在亚马逊的流量红利也在逐渐消退，但它的广告跟它的销售额占比只有 10%，而独立站的则是在 50% 甚至 50% 以上。除此之外，平台的运营规则可能更多，而独立站会少一些，因为独立站是卖家自己开发部署，在用户层面上如果有一些纠纷，
可能更容易解决，但平台得花更高的成本才能解决。比如在亚马逊上，买家发现产品质量不好，可以立马退款退货，平台可能会快速的处理，对卖家店铺的排名有一定的影响。但是如果在独立站上购买一个产品，发现这个产品跟之前广告中的不一样，他的投诉可能就比较困难，并且对独立站运营影响很小。胡鹏程，其实我们之前也有尝试过国外的网红营销，转化效果并不好，而且成本还很高，不如直接广告变现来得快。因为国外的网红前几年，特别是2018年甚至2019年初还比较火热，但是很多网红粉丝的粘度很低，并不能产生比较高的转化，让他做一些产品的展示或者营销，成效远低于预期，而且前期的成本也比较高。例如我们之前做过一款 3C 产品，当时找网红的渠道很多，比如 Facebook、Instagram、YouTube 等，也都收集了相关的一些网红，他们当时给我们的报价是前期先交5000美金或者10000美金的费用，然后他会要求我们提供一些视频或者图片素材，给他们到社交网站主页里面去发帖展示，以后按照转化率再抽大概销售额的 20%， 所以这个成本是很高的。胡鹏程，我们有做了几个子品牌，针对特定的人群去设计一些产品，比如针对喜欢复古风的人群，我们给他准备一些产品设计服务的培训，针对喜欢宠物的人群，会挑选一些比较有吸引力的宠物用品，比如宠物投食器、宠物的空调、小家电等等。根据目前的数据来看，这种有特定人群的品牌项目增长率非常可观，每个月的增长率都在 50% 以上，2019年比2018年的营业额增长了大概20多倍。但其实这里面也得益于精品，通过树立自己的品牌，努力做精品，现在独立站的思维就是按照亚马逊思维去做，走精细化运营的道路，接下来也会开发一些系统去做精细化的投放管理，比如目前我们自己开发的 ROS 系统，能够监控到每一个运营人员的广告投放成效，然后能智能的给出一些决策。2020年独立站品牌出海的秘籍，请点击这里获取更多干货和实操等着你哦。